逻辑函数部分，逻辑里面呢，基本上最重要大概就包含几个，第一个就是一般最常用到就两重的逻辑，所谓的两重的逻辑就是说不是 true 就是 false 嘛，真或上礼拜也用到 true 或 false， 那第二种的话就是多重，那所谓多重就是说不止两个，像这一题，平均函数如果我要看到什么合格不合格的话。 当然，第一个，这边可以插入函数，用逻辑函数里面的 if， 那 if 里面的话，当然，你会发现它有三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平均乘积，如果是大于等于60的话，那它这个地方底下就 value if true， 上面这个逻辑如果为 true 的时候，那我就输出什么呢？输出合格两个字。 反之的话呢，就输出不合格。我想这地方应该是比较简单的一个应用，大部分应该这种方式应该用的比较多，合格，那反之就是不合格。那你会发现呢，那个 if 函数它其实会自动帮你增加前后的双引号，因为后面输出一定要是一个字串，所以它前后会自动加，但是少部分的函数它不会自动加，像那个什么。 像 test 函数的那个第二个参数，它一定要是双引号前后要加，可是它不会自动加。那如果你没有加的话，按确定，出来的结果就会是错误的。所以这边按确定之后，那如果这个是逻辑为 true 的时候呢，就跑这个，反之就是跑这一个。那如果说按确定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它会显示这几个人的成绩到底合不合格。OK。 那不过特别注意就是说，你做公式使用函数的话呢，它没有办法改变格式。比如说里面我希望不及格变红色的话，那这边当然没办法在函数里面没有办法改变格式，除非也许你可以用什么设定格式化条件，新增一个规则吧。如果我希望不合格的变红色的话，那你可以怎么样呢？使用那个子格式包含下列的储存格，当储存格里面的值怎么样等于什么呢？ 等于不合格的时候，帮我把它变成红色字好了，比如说我这边的话，如果你要变更它的格式的话，你就是直接怎么再利用设定常用里面的设定格式化条件新增一个规则嘛，当储存格里面的值呢等于不合格的时候，等于不合格，储存格里面的值，如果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呢，那格式化成红色字。 所以上面这个地方是条件，下面是格式，你可以再去设定它的格式，变成红色的，按确定。那你会发现，你按确定之后的话，它就会针对不合格的部分呢，再去做一个格式。那特别重要，这个地方呢，格式的变动不能够使用那个函数来改变，变你要两阶段做。OK， 那当然，如果你要一阶段全部一次做完，你可能只能用那个 sub。我们 VBA 里面嘛，比如说你希望。 输出格式，然后又能够变更那个输出资料，再变更格式的话，只能用 VBA 的 sub。所以 sub 其实真的可以一键完成很多事情。那第二个的话呢，假设我希望呢，这个逻辑应该比较简单。可是呢，其实我们工作里面呢，常常遇到的问题应该大部分都多重。那所谓的多重指的是什么呢？我如果希望呢，那个平均乘积呢，假如大于等于80分的话，那是 A。 就是 A B C D 啦，70分就是 B， 60分以上就是 C， 反之剩下就 D 好了。那这个就是一个多重的判断。那多重判断里面的话呢，当然我们如果希望怎么样？希望这一个成绩是 A B C D， 那可是问题来了，我如果插入一个逻辑判断的时候，那 if 的逻辑里面呢，它条件这个成绩如果大于等于，假设是 A 的话是。 80分，输出 A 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呢，剩下这个底下的这个格子，有没有输出 A 是 OK 的？移开它会自动加双引号。那可是问题，你还有 B、C、D 嘛？那 B、C、D 怎么办呢？特别注意，这个地方你可以用所谓的槽状的 if，槽状 if 就是 if 里面再加 if，if 里面再加 if。那它最多，根据官方的那个文件里面讲的是说，最多可以有7个 if。 if 里面再加 if， 那不过还好我们这边呢，因为只有三个了，因为 a b c 剩下就 d， 那如果说呢，我今天还要在这个底下再加 if 的话，我是觉得最简单的方法，你可以用一个
force 的地方点一下。如果你第二次使用那个 if 的话，记得一定不要再从这边，因为如果再从这边的话，它会把旧的 if 盖掉。如果你第二次使用的话，特别重要，请你从下拉清单增加，而且游标请你放在 force。 那我做一次给你看哦。如果你第二次使用的话，游标放这边哈，然后再点一下这边 if， 你会发现它会自动在 if 里面插入 if， 那你再给什么呢？给第二个条件大于等于 70， 是 B，OK， 然后再来的话，再一次再点前面的地方 if， 然后呢再来这个乘积大于等于 60 的话，那就是 C， 反之剩下就是 D，OK， 如果你按确定之后的话，哈，你会发现呢。 我们的槽状的if就做完了，里面有3个if啊。那如果你把它打勾之后按向下填满，那你会发现呢，它也会自动帮你全部完成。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是利用 if 里面再插入if。那最关键的地方哈，其实就是什么，就是在这个地方哦。哎，特别重要，我的习惯，反正你就是先做 A 之后呢，再做 B、C、D。 可是问题一个格子哦，记得啊，关键的技巧是游标放 force， 再到前面的地方点一下 if， 它会自动再帮你插入一个 if， 那你就可以一直加，一直加，一直加，啊，最多印象中是只有7层，啊，7个，不过我想7个应该也够多了，啊，一个公式里面有7个 if， 看起来其实已经够可怕了，哦，而且又没有出错，那当然我是建议啦，以前可能都是用自己打上去的，但是我建议哈。 还是用图形化工具比较不容易做错，或者因为它的好处是啊，它可以一层一层的加，但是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它的那个技巧，啊，这个地方的话多重。那如果说呢，做完这些之后，我希望怎么呢？我希望能够在旁边哈，因为其实基本上呢，这个多重虽然我们有知道技巧还算简单，可是还是没有 VBA 来的简单。好，所谓的 VBA， 当然你可以怎么旁边增加一个按钮。 H哈，按下它，自动帮你把，我把这边也再加一栏好了，这边这一栏 VBA， 好 ，OK， 再加把那个 VBA 写在 H 栏好了，好，然后呢，也许我希望呢能够在哪里呢，在这边增加一个按钮，哎，这个按钮H按下，自动帮我把那个所有的合格不合格输出，多重输出，反正这两个哈，哎，将来都可以输入到这边，好，那也许一个再加一个清除。 好，第一个是 sub 啦，哈，这个我想前面有做过，只是跟前面不一样的地方是会需要在那个VBA 里面做逻辑判断，不过好像逻辑判断我们前面在那个有没有在上个礼拜那一题里面也有回圈里面再加那个逻辑判断哈，那逻辑判断的部分的话，一样 VBA 一样会有两重 true 跟 false， 那如果你还有第三种的话，哎，那怎么办？ 你还有A B C D， 那怎么样在 VBA 里面实做这些？啊，那另外还有什么呢？如果我希望 A B C D 哈，它假如输出的时候呢，可以顺便更改一下颜色，比如说字的颜色，比如说底色，甚至什么框线颜色，或者是说加个粗体，诸如此类的啦哈。那当然，我们刚刚是用设定格式化条件，哎，但是 VBA 呢？ 它有没有办法呢？一键完成所有我要做的，哦，当然可以了，哦，只是说我们按部就班。那请各位先试着做做看，就是用了那个我刚刚讲的 if 哈，啊，比较困难的应该这个合格不合格应该比较简单，这个槽状的可能会比较复杂。哦，我是建议如果你工作里面有那个多重的哈，你可以试做，反正那个技巧我觉得还蛮方便的，应该都不会做错，所以即便我有很多的。 逻辑，反正一层一层的往下哈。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就是如何再利用那个 VBA， 就是一样的逻辑哦。那只是说呢，我希望把它变成 VBA 的按钮，哎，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哦？那请各位哈，先试着把这部分先完成，啊，待会再来看那个 VBA 的部分哦。那 VBA 当然分两种嘛，我们讲一个是按钮嘛哈，那一个是自定函数。也许我希望。 在上面插入自定函数使用者自定里面呢，哎，会有一个什么乘积函数之类的。那这个乘积函数跳出来之后呢，它会跟我要一个平均乘积，那我就给它平均乘积，那它就给我 A、B、C、D， 或者是给我合格不合格。反正呢，自定函数的好处啦，当然就简化流程了。刚刚我们要一直加 if，
可是呢，自定函数呢就不用，反正你就他跟你问啊，你就给他，他就给你结果了。好、哦、啊，所以自定函数当然中间省略掉了。如果你这些动作是每天都会经常用到的话，那当然强烈建议你可以把这些东西做成一个一个的自定函数，好、哦、啊，这样的话可以节省蛮多时间的。 哦，甚至蛮多公司都是把这些自定函数啊给整个部门大家都会用到，可能大家都会用到固定的一些function，那你不如就是找一个人或找一个 team 哈、哦，帮忙做完这些事情。那以后的话呢，反正哈、哦，他即便他不熟哪部分的这功能没关系，你就选那个资料给我，我吐出来结果就是你要的那个，中间那一段你可以不用去知道没有关系。 好、哦、啊，其实工作里面也蛮多类似这样的处理啦。我、哦、啊，你可以把那些整理整理，哎，自然而然呢、啊、哈、哦，每天重复的这些工作呢，哎，自然而然你就会发现呢，可以节省很多时间。啊、哦，剩下的时间你就会发现，你可以不需要土法炼钢。好、哦，因为我其实特别强调，就是我们以后呢，只要是需要重复性执行的动作，一律呢哈、哦，尽量都不要用人工来做。 应该要交给，至少啦，函数一定要会。再来呢，函数当然很多不足的地方，那你就把它改成 VBA。好，所以请各位试一下，第一个哈、哦。